现在要为大家示范随身呼叫照明器、钥匙圈的组装与装饰贴纸的使用。首先准备好我们的照明器和正品袋。把袋子打开，通通倒出来。先装钥匙圈。装好了。然后贴纸，爱怎么贴就怎么贴。就是这样，简单吧？这样就是自己的风格了。